子知其所求。生于其心，害于其振，发于其振，害于其势。圣人父亲亦曾无言义，宰我子贡尚为说辞。乃牛名子言曰：善言德信。孔子兼之曰：果于辞令，则不能也。然者夫子既甚矣乎？曰：乌，是何言也？其分子贡问于孔子曰：夫子甚矣乎？孔子曰：甚，则吾不能。若学不厌而教不倦也。子贡曰：学不厌，志也；教不倦，仁也。仁且智。夫子既甚矣，弗甚。孔子不居。